我们现在呢就到了布达佩斯的火车东站，然后呢从这边下午我们大概应该是3:40的时候就坐火车去维也纳，然后大概应该2小时就到了，就差不多北京到济南的时间就到另一个国家了。好吧，去吧，维也纳的路上了。Goes deeper than my mind, sees farther than my eyes. 当当当当，我们现在到达维也纳啦。维也纳其实第一感觉给人感觉就是比布达佩斯要现代化很多，你看它的火车站也比较接近一个现代的火车站。然后，刚刚那个红车是我们坐过来的那辆列车，现在6:28、6:30他就要开车了，去往下一站。 My heart hears better than my ears, beats as you draw near. 哇，相机店。相机店吗？对啊，二手相机。真的啦，还哈苏，你看来，哎呦，还有我不认识的。True love never forgets, so fill my heart, fill my head, fill my bone, fill my breath. Let us have a life that never forgets. My heart.Goes deeper than my mind, sees farther than my eyes. Ooh, my heart hears better than my ears, beats as you draw near. Ooh.So fill my heart, fill my head, fill my bones, fill my breath. Let us have a life that never forgets. Ah, 好了。回酒店了，那么我在酒店的房间里呢，去给大家去分享一下，就是最近我去做一些就是数码拍摄里面的，就是一些胶片感呀，一些电影感的一些调色的一个心得和思考。那么呢，我在去给大家去分享之前呢，我首先有几点想要去给大家去，就是在旁边旁敲侧击的去分享一下，就是说，其实调色呀，它其实是一个。比较就是我觉得没有那么重要，但是还是比较重要的一个事情。但是我觉得更重要的一件事情呢，就是这个拍摄的这个东西本身的一个内容是不是很好。就说其实你拍了一个特别烂的特别垃圾的一个片子呢，你就算是真的直接用胶片去拍或者用什么正片去拍啊，你有很好的颜色，但是这个片子还是非常差的。所以我觉得片子本身的一个内容还是非常重要的，我觉得内容是大于调色呀，大于这些东西的。所以呢，我们再去做调色，再去追求一些就是胶片感呀、电影感之前，我们还是想要去说我们想要表达的是什么东西。就算你拍的是一个静物，你也会去想它静物背后的一些故事，你要赋予它一些含义，然后再去按照这样的想法去调，可能会是更好的一个东西。当然去看其他的，就是直接看电影呀，或者看你喜欢的一些摄影师的调出来的片子，然后去逐渐去模仿去思考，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过程。那么第二点我想提的就是呢，其实我之前就是关注我的人都知道，我之前其实拍摄黑白的非常多，因为我一直在去给大家去分享，就是说其实我自己绝对色彩没有什么把握，特别是很多网上有很多 LUT 来去做这件事情，所以你会就是在就是上百上千那个 LUT 里面去选一个可能这个 LUT 是更适合自己的，所以你就调成这个样子，然后发现另外一个 LUT 可能会更适合另外一张照片。所以就是每个就是 LUT 不同的时候，其实你会在调色里面是
非常迷茫的，所以呢我很长一段时间我都没有拍彩色，就是拍黑白。然后慢慢的呢，其实我想说的是，其实后来我在自己去做胶片冲洗的时候，我自己做胶片冲洗，我发现其实还是能给我非常就是补充这样的一个基础知识，就是当你的胶片你冲洗的温度不够的时候，它会有一些偏紫啊，当你出现其他的情况下，它就会偏绿啊，偏各种各样的偏色都会有。所以你在胶片扫描的时候，在胶色的时候呢，你就会去想，比如中心点呀，啊，天空什么颜色的，花什么颜色，树叶是什么颜色的，然后怎么样你才能就会有一些就是胶片的感觉。然后其实胶片的扫描里面，它其实扫描出来的默认的那个扫描啊，还是非常惨不忍睹的，所以你需要很多的知识技巧去啊把这个东西去整合，之前也跟大家分享过。所以呢我想说的是，胶片的这个冲洗呢还是非常基础的事情。这也是我在想为什么就是很多的摄影学校在大一大二的时候上课还是让大家去拍胶片，就是了解这个过程，了解这些冲洗的过程，了解一些真正的就是胶片的颜色啊，一些东西其实在数码中呢才会更好的去做一些调色的一些就是指导吧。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基础的东西。最后一点呢，其实我想去强调的是，其实这个视角这个观点可能很少会去有人去这么去说，那么我自己呢也最近在拍，然后也会去思考这样一些事情，就是其实我觉得这是另外一个方面，是一种文化的一个自信或者是认同的一个感觉。就是最近我在欧洲去玩，然后去拍它的各种各样的景，然后各种白天夜景也有，甚至是夜景吧，我觉得夜景里面更重要的东西你拍出来是其实还是很有电影感的。那为什么会去很有电影感？因为电影是在欧洲这边的，然后很多的艺术东西是在欧洲这边去就是发扬的，去兴起的都会有。所以呢你去看这样的东西，看他们这样的一个建筑，看他们这样的一个就是很普通的一个摆设，可能就是普通的老百姓的一个摆设，但是你都会觉得很有电影感。所以我觉得这可能是一种就是文化里面的一种就是不自信，或者说文化里面的一种影响在这里面。所以在这种环境下面，你觉得你可能拍了很多东西，然后去做一些轻微的一些调整，你会觉得哇这个东西很有电影感。但是我想说，其实作为一个摄影师，或者说作为一个本土的一个摄影师来说的话，其实我们还是需要更多的去挖掘就是自己身边的这些事情的一个美感。就是可能你平时在家里，在就是你周围的一些生活的这些地方去挖掘更多有意思的事情，然后去找到一个自己的一个可以去调色的一个方向和一个调色的思路。就好像就是日系他们也能拍出很日本的一个调色风格，那么他不是所有人都一定要拍的像什么电影感呀，好莱坞一样的呀，或者是欧式的什么样的一个风格。所以我觉得对于我们现在在中国国内的一些就是，其实我觉得国内的艺术摄影吧还算是就是正在发展中。所以我觉得每个摄影师都其实可以去找到自己的一个风格，然后去尝试不同的方向不同的一些调色的思路和一些讲故事的方法。所以我觉得这都是一些非常有意思的事情。但是我还想说的是，我们不可否认的是在文化上面呢可能会受到很多的过去的影响。所以我们在看自己身边的生活的时候，可能就是你不管怎么调都觉得没有电影感，但是在欧洲的时候呢，你觉得随便去拍一个东西可能都还是蛮有电影感的。所以我觉得我们还是要警惕这样一件事情，还是要警惕就是在调色上面呢，在艺术上面呢自己的这样一个就是误区，或者说是一种误读吧。那我今天在这里给大家去介绍的呢这个预设就是这个 The Classic Presets。那么我们可以从它官网上面来看，它其实是有很多的预设，但是我说为什么它和其他的不太一样，就是因为它这个预设其实是和很多胶片的冲洗有关系的。那么现在大家可以先看看它的样片，比如说我看它的样片的时候，我一开始觉得还是比较震惊的，就比如说这样一张照片，我觉得哎还是很有胶片感的，包括这个啊，这个是最让我震惊的一张图片，这张照片让我觉得真的是非常非常有胶片的感觉。那么你们可以自己去看看这个照片是否真的是你想要的一个效果。那么如果你觉得是一个想要的效果的话呢，那你就可以去试一试使用一下。那么我们可以看看这个对比啊，一个是它胶片冲扫出来的，一个是它数码拍了之后呢用它的预设去做出来的，还是非常的像的。可以看看后面这个也是非常非常的像的，
所以呢，我觉得它的这个制作的思路呢和它的这个样例呢都还是让人觉得非常的靠谱的，所以我觉得还是很值得去一试的。好了，现在我们就在 Lightroom 里面去看它的这个预设。就像我说的呢，它的这个预设，它的制作的思路还是有点不太一样，所以使用起来也会有点不太一样。那么这里我基本上它所有的预设都买了，所以你可以看到我这里有非常非常多的一个它的预设，比如说柯达 K14 的冲洗流程的，电影卷的冲洗流程的啊，普通的负片的一个胶卷的一个模拟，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使用的工具。那么如果我们来看去使用这个预设的话，它的名字这个流程的是唯一组，比如说这个电影卷的这个 ECN2， 这个是 ECN2 是唯一组，这三个去联合去组合去使用的啊，不是要你去使用了ECN2 的这个模拟，然后再去用其他的胶卷的白平衡，或者是其他的胶卷的模拟的一些其他的一些工作流程。所以呢，我们就只用使用在一个这个组里的流程就可以了。好，现在我就打开了我的样章去给大家去演示一下。就像我刚才说的，这套预设呢它是一个组的方式去使用的，所以呢我们就先去按组的方法去使用。那么我们用这个电影卷的这样一个方式去模拟。那么首先去看它这个电影卷呢它的冲洗方法就是有很多种了。那我们这有 50D 和 800T， 我们可以选一个，你自己看是不是会有电影卷的一个感觉。那么其实这个呢还是蛮像夜晚的呢一个黄灯的好莱坞电影，就如果你看好莱坞电影的话，就是夜晚的那种日光灯其实是他们会模拟成稍微绿色一点的，因为其实原来胶片呢它的日光灯的那个感应其实是偏绿的，所以呢在很多电影里面呢它其实是会很绿的一个这个日光灯，所以它会放一些黄灯去平衡这个颜色。那么你们可以自己去看看它有不同的，你看它上面会写了这个逻辑，会写它是更少绿一点，它是这个就是破冲破减一，那么这个破冲加一那你可以选其他的，比如说我会比较喜欢在夜晚去使用 800T 这样一个。所以到这个时候呢你会觉得哎，这个跟普通的一个预设其实没什么区别，对吧？那么就像我说的，它是一个非常组合的一个使用。那么到这个位置呢你会觉得哎，这个跟我自己去使用任何一个 LUT 其实没什么太大区别，所以为什么我反复的强调说这个是一个组合去使用的。所以我们去看下面这样一个组合使用的这个是 800T 的一个流程里面呢，我们可以把它的暗部变成就是蓝色，你可以看到它就不是那么的绿了，对吧？你可以就更绿一点，然后它会更橙色一点。那么这个更橙色一点呢，就像我刚才说的，就是其实好莱坞会比较喜欢用在夜景的时候去喜欢用这样一个，那么可以也更红一点这个也是比较好莱坞的一种电影感的感觉。那么我觉得红色吧，那我们就来个红色的。那么这个时候呢你可以去选这个胶片的一个白平衡的一个模拟。那比如说这是白天，那它就肯定是非常的黄了，对吧？比如说你晚上的话它会，你看它的钨丝灯呢就是会偏绿的这就看你自己会不会选这个东西了。那么呢这个就是电影卷的一个它的模拟。当然了我们也可以去使用其他的，比如说用这个炮塔呀，或者是复式的也是可以去模拟的。当然了我也可以去用其他的方式去模拟这个胶片，比如说我用这个炮塔的400，那么炮塔这个胶卷的话大家都其实会用的比较多啊，用400去模拟，我们可以看到这是用炮塔400去使用套上的一个初步的一个样子。然后后面呢然后我们就去选择这个负片，它是更温暖一点还是更冷一点这个你冲洗的流程是有一些关系的。比如说我加一些这个色罩加一些这个就是偏紫的一个色罩，因为你当你冲洗就是温度不够显影之类的，那么它就会更偏紫一点。那么在这张图里面其实看的不太出来那其他的图可能会更好一点。那么可以这炮塔400，然后呢就是我这个是酷了，就是更冷一点就是加两倍的冷度。那么这是我用炮塔去模拟的一个效果，其实我觉得这个还是不错的，就整个这个效果来说的话。所以这大概就是一个这个预设的一个使用。那么我还是要反复强调，这个预设是一个综合去使用的，不是点一个套一个就可以了，它是一个综合使用的。那么在这个预设套完了，觉得这个比较有你的想要电影感了胶片感了之后呢，你再去调整它的比如说曝光
啊，它的白平衡啊什么之类的都可以一样的，这个就是把底打好了之后呢，其他的就可以自己去调了，好吧。那这大概就是今天的一个 vlog 分享了，如果你有什么问题什么意见的话，也欢迎在下面去评论或者给我私信都可以。那么我们今天的 vlog 就到此为止，然后我们下一站呢就去一个小镇玩，这个小镇的名字其实我还不太清楚啊，但不管怎么样，我们下一期呢再去给大家去做一做去玩去拍照的一些 vlog。 那我们下期再见，拜拜。